家里每天都是淡淡的清香，朋友过来也说家里没有任何异味。多亏了摩肯家的这个人宠共用的除臭香氛，它不是用香味来掩盖臭味，而是用生物酶来分解异味。95%的除臭率，放在阳台、放在卫生间、放在客厅都可以。一共有4种香味，每一个都很好闻，倒置设计，香味持久，水晶平行，放哪都好看。家里每天都是淡淡的清香，朋友过来也说家里没有任何异味。多亏了摩肯家的这个人宠共用的除臭香氛，它不是用香味来掩盖臭味，而是用生物酶来分解异味。95%的除臭率，放在阳台、放在卫生间、放在客厅都可以。一共有4种香味，每一个都很好闻，倒置设计，香味持久，水晶平行，放哪都好看。家里每天都是淡淡的清香，朋友过来也说家里没有任何异味。多亏了摩肯家的这个人宠共用的除臭香氛，它不是用香味来掩盖臭味，而是用生物酶来分解异味。95%的除臭率，放在阳台、放在卫生间、放在客厅都可以。一共有4种香味，每一个都很好闻，倒置设计，香味持久，水晶平行，放哪都好看。